Hello， 各位小伙伴，欢迎来到熊猫街实验室，我是熊猫。今天终于是回到了这个熟悉的场景啊，所以今天我们就是继续开箱。今天要开箱的东西啊，是一个价值299元的入门级儿童天文望远镜，据说是可以看月坑的。哇，这个比我想象的要大多了，你看。这么大，然后还有支架，不知道它这个能不能用手机来观测，应该是可以的，我感觉这个应该就是用来装手机的。好了，现在这个天文望远镜我已经给它装好了，是带这个三脚架的，然后你看这边是它的物镜，非常大的一个桶啊，然后这边是装目镜的地方，我是准备打算装这个10毫米的目镜，给它塞进去拧上就行了。然后呢，这个是调焦距的，这里这个旋钮是可以调焦距的，然后它顶上还有一个指南针。我本来买这个呢是打算来看月亮的，因为它是说可以很仔细的观察这个月坑，但是非常不幸的是这几天反正是在合肥这边完全没有月亮啊，所以我们就把它当一个普通的放大镜啊、普通的望远镜来做一个测试吧。因为我所在的这个楼层比较矮啊，然后这边的楼也非常的密集，所以我们就找一些比较小然后比较近的东西来测试一下这个望远镜的性能。现在我就通过这个望远镜来看楼下有一个垃圾桶啊，就是这个垃圾桶，然后它上面是有字的，上面贴了一个纸条，上面有字啊，我看看能不能用这个望远镜来看到上面的字啊。现在我已经对准了，调一下焦距啊。哎，好像大概可以看十什么，为什么中间的这个字看不清？大概是可以看到这个是什么字，十米桶，大概是可以看到的。现在我来把这个手机装上去啊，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看到的画面。他这个手机操作太麻烦了，而且这个东西感觉质量不是很好啊，手机永远都装不稳，所以这个画面非常抖动，而且没有在正中央。然后现在就是可以看到，这个是我焦距调好之后的画面，可以看到这个是十平桶，就是这个效果了。然后再给大家看一下这个距离啊，远处那个桶距离我们大概是100米左右吧，其实这个直接肉眼观察比这个手机里面效果要好很多啊，那个字看得挺清楚的。然后这个他说这个10毫米的目镜可以放大是70倍啊，但是这个肯定是没有70倍的，但是它的效果比我上次买的那个拼多多的据说可以望100公里那个望远镜要靠谱多了。但是它始终是一个天文望远镜，不用它来望天体的话真的是非常浪费啊。既然现在看不到月亮呢，我就打算去看太阳。现在是中午的12点啊，太阳在正头顶啊，现在我把这个已经对准了太阳，现在来看一下啊。刚刚跟大家开了一个玩笑，做了一个错误的示范啊，因为这款它是一个儿童天文望远镜，都是大人们买来送孩子的，我就是想告诉各位小伙伴各位小朋友，就是千万千万千万不要用任何的望远镜来望太阳，因为它会造成非常非常严重的后果。好了，今天视频就到这里啊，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视频可以给我一个关注啊，我们下期再见。